这种非常有趣好看的动效文字，简单3步就可以轻松搞定。看完教程，更多样式都可以随心所欲的生成哦。首先在图片 4.1 中输入这么一段描述词，先来生成第一个文字，然后再把这张文字图片添加到 4.1 中，继续输入这么一段文字，这样就可以得到一个立体纸雕文字的效果。颜色也可以随意的更改。最后呢，我们再把2张图片同时添加到视频 3.5 Pro 首尾帧中，再输入这么一段提示词，就可以做出非常生动有趣的音画同步的视频啦。其他的效果都是类似的操作啊。